增强人体细胞间的粘着力，降低胆固醇，还可以保持血管韧性。多吃茄子对老年人的血管硬化有抑制作用。波浪符2含有多种维生素，营养高。茄子内含维生素 A、B1、B2、丝级脂肪和蛋白质等微量元素，是蔬菜中出类拔萃的营养冠军。3、防治老年病，茄子还有防止卡血、老人斑、坏血症的作用，对痛风患者也有一定的效用。4、降血压，用深色长条形的茄子切成段或者丝，在晚餐时分凉拌当菜吃，有降血压的功效。波浪符2茄子的健康吃法，茄子营养这么好，吃法也有讲究，想要健康吃茄子，这些讲究你可不能不知道。波浪符看看你都达到了没有？波浪符1，茄子最好连皮吃，茄子的营养又很大成分都在皮里，吃茄子去了皮，阴阳可就大减了，所以吃茄子最好带着皮吃哦。波浪符2，茄子最好别放太多油，炒茄子比较吸油是常事，但吃油太多也容易导致心血管疾病，对人的健康很不利。吃茄子最好蒸着吃，凉拌吃，少吃点油，还能发挥茄子最大的营养价值。3、送你几个吃茄子的美味小食谱，让你健康吃茄子。微波茄子披萨，披萨吃过？茄子做披萨底的小披萨，你吃过吗？这一款茄子披萨味道细腻香甜，用自家的微波炉就可以做，你也可以直接将半成品带到公司里，微波一下就是美味的午餐。波浪符1，挑选比较大圆润的茄汁，洗净，不需要去皮。2、切成一片一片大小、厚薄均等的厚片。3、在锅中热少许油，然后将蒜末煸炒出香味。4、然后加入切成碎末的番茄，继续煸炒。5、用吸油纸吸干茄子表面的水分，然后在茄子上刷一小层油，也可以不刷，然后码在盘子上。6、在茄子上放厚一层炒过的番茄，然后放入微波炉，大火加热5分钟。7、然后可以在上面撒上少许芝士末，再放入微波炉，大火烤10分钟左右，一道美味的茄子底披萨就做好了，营养又好吃。波浪符凉拌茄子，在茄子的所有吃法中，凉拌是最为健康的，避免了过多油脂的摄入，加热时间还比较短，最大限度的保存了茄子的营养成分，而且味道也很好。波浪符茄子切成小条后，撒上少许盐，隔水蒸熟，然后在茄子里放入少许蒜泥、生抽、盐、香菜凉拌即可，味道软糯清淡，但一样很下饭。波浪符蒜泥茄子包在烧烤店吃的蒜泥烤茄子是不是很好吃？在家里也可以一样做，味道一点儿也不差，这样吃茄子味道也很健康。由波浪符茄子内瓤掏出，切成小丁，外壳也保留一定的厚度备用，然后将外壳用少量生抽腌制。茄子与番茄、蒜泥撒少许盐同炒，茄子可以切小一点，这样不吸收油也容易熟和入味。然后将炒好的馅料放入茄子皮里，加保鲜膜微薄10分钟即可食用，味道特别好，茄子也很入味。波浪符红烧茄子，美味的红烧茄子，相信你们都忘不了。红烧茄子也有比较健康的烧法，让你吃到美味的同时获得健康。赶快来学学波浪符茄子，带皮切成小块，然后撒入少许盐进行腌制，排出茄子里的水分。腌制10分钟左右时，可以用手攥一下，排出茄子里的水，更容易熟也更容易入味。炒茄子的时候，可以先不加油干炒一会儿，这样炒出的茄子更省油也更容易熟。最后加入少许老抽，加盐调味，就是美味的红烧茄子啦。波浪符这么吃茄子你都学会了吗？